本期话题：婴儿打嗝最快方法止嗝。张峰，首都医科大学附属北京儿童医院小儿内科主任医师。时期呢，其实我们会经常碰到小宝宝会出现打嗝的问题。第一个原因，他有可能是腹部受凉了，这样因为膈肌痉挛而造成打嗝。那如果说家长希望尽快的解决打嗝问题呢，比如说我们给孩子喂两口这个母乳，或者说奶粉喂养的孩子呢，我们可以用小勺喂一两勺温热的水，他应该很快就能够解决这个问题了。但是也有一部分孩子他打嗝呢，是因为喂养方式不当，也就是说在喂养的过程当中，无论是母乳还是奶粉，在喂养的过程当中，由于喂养的方式不正确或者含接的方式不正确，它气体和液体同时进入到孩子胃里面了。那我们都知道气体它是轻的，它会往上走，所以孩子就会出现打嗝的问题。那这种情况呢，我们就需要调整喂养的体位，还有调整喂养的方式来解决这个问题。